欢迎囡仔每一个愿意来到伫厝面前来领受伊的饼甲杯的，咱拢欢迎。无论你是大人还是囡仔，无论你伫即个中间，敢有伫咱的教会洗礼，咱拢欢迎你甲阮三甲人坐倒伫即个中间来享受。主耶稣伫受卖迄年，下饼8个，这是我的身躯为着你拍破，你着惊安尼来纪念我。伊搁下杯讲，这是为着恁所流的，你着惊安尼来纪念我。今仔日咱要伫即个中间来领受饼甲杯，毋是要加添一个宗教典范的重担伫你的心上，总是要甲咱讲。主耶稣甲咱三甲比地，真做咱的亏难。主耶稣甲咱三甲同在，伊是咱最好的朋友，知影咱所有一切重担甲苦。今仔日要通过甲咱兄弟姊妹三甲用饼甲杯来领受上帝的恩典，伊要投放伫你生命中间的重担。咱三甲来祈祷，听阮的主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愿意接纳阮是一个有罪的人。当阮来到伫你的面前，要通过即个饼甲杯，来加添阮生命中间的快乐的时，阮恳求你，圣化阮道顶的饼甲杯，互阮伫恁伫遮的中间，诚做你的神甲阮三甲同在，互阮加添快乐面对阮头前的挑战，互阮来算效你互阮的目屎，因为下落每一个拢是感谢无煞的恩典。互阮伫即个中间，重新来看讲，你是阮的王，阮的主，阮独独要敬畏你，尊对你，阮独独要伫即个中间，掠你做阮的牧者。主愿意甲阮三甲伫地，安尼祈祷感恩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咱客着的是小等一下，等下咱做伙享受。主耶稣的饼甲杯，毋是对咱的限制。主耶稣的饼甲杯是快乐，是怜悯，是要算效咱伫生活顶悬所拄着一切的重担，是要搁一摆甲咱讲。甲咱的兄弟做伙来享受这个饼甲杯的时，咱是算效上帝的恩典，满满无数。无论你有偌济重担，无论你有偌济艰苦，咱做伙来算效。将你的艰苦，将你的目屎。一摆伫基督的中间，摆咱伫主耶稣的面前，
感谢你的恩典无煞，我将你所手持我的目屎甲重担，拢诚做感谢的者，恭敬摆列伫你的面前，咱做伙来享受。咱搁一摆三角来。主啊，感谢你的饼甲杯，互阮搁一摆算晓你的恩典，互阮重新搁一摆有教野的气力来感谢你无煞。主，愿你开阮的喙，开阮的目睭，互阮看见你的怜悯，互阮出声学落你的名无煞，互阮三角诚做起做你圣会的同工，互阮愿意受你差遣，伫阮所行的每一项事顶悬，阮拢认定你是阮的王，阮的主。感谢你，愿你伫十字架顶所留的宝血，也看阮每一个人，互阮伫即个中间所得到的恩典甲怜悯，阮拢摆上感谢甲学落伫你的面前，你来献上感谢。拢是奉主耶稣基督无罪的名，阿门。